喜乐来到神的面前。你是创造主，你是新拯救，你救赎我的施主，最大的医生。你是丰盛之主，你是我的牧者，引领我，耶稣我君王，我赞美你。让神欢呼赞美，称颂我的王，高声颂扬欢唱，哈利路亚，来到主宝座前，尊崇赞美他，我们欢呼喜乐来到神的面前。你是创造主，你是新拯救，你救赎我的施主，最大的医生。你是丰盛之主，你是我的牧者，引领我，耶稣我君王，我赞美你。你是创造主，你是新拯救，你救赎我的施主，最大的医生。你是丰盛之主，你是我的牧者，引领我，耶稣我君王，我赞美你。真光充满我生命，我找到自己，在你救恩计划里，我愿用我全心，用我全力来荣耀你。柔美的救主，我仰望你面，你圣洁真光充满我生命，我找到自己，在你救恩计划里，我愿用我全心，用我全力来荣耀你。你是我一生的依靠，你给我温暖的拥抱，我只想永远爱着你，紧紧跟随你，神因你而微笑，当你的灵叫我环绕，我献上自己做活祭，一生服侍你，我的主。是你我的主。
2堂礼拜在1分钟后开始。大家平安，平安，很开心在今天我们可以一起敬拜赞美神，让我们一起起立，我们一起来唱。美丽的时刻，我们相聚在一起，神的爱拥抱着我们，神的灵充满着地，当晨曦进入他的门。当赞美进入他的园，击鼓跳舞，扬声欢呼，凡有气息都要赞美他，让赞美从四处响起，让音符在空中飞舞，让我们的心向神敞开，让赞美从四处响起，让音符在空中飞舞，让我们的心向神敞开。我们现在跟四面八方挥挥手，很开心，我们可以一起敬拜赞美神。让我们一起开口来唱。在这美丽的时刻，我们相聚在一起，神的爱拥抱着我们，神的灵充满着地，当晨曦进入他的门，当赞美进入他的园，击鼓跳舞，扬声欢呼，凡有气息都要赞美他，让赞美从四处响起，让音符在空中飞舞，让我们的心向神敞开，让赞美从四处响起，让音符在空中飞舞，让我们的心向神敞开。再一次让赞美从四处响起，让音符在空中飞舞，让我们的心向神敞开。让赞美从四处响起，让音符在空中飞舞，让我们的心向神敞开。让我们的心向神敞开。让我们的心向神敞开。我们要不停止赞美，对主耶稣来唱。声欢呼赞美，称颂我的王，高声颂扬欢唱，哈利路亚！来到主宝座前，尊重赞美他，我们欢呼喜乐，来到神的面前，扬声欢呼赞美，扬声欢呼赞美，称颂我的王，高声颂扬欢唱，哈利路亚！来到主宝座前，尊重赞美他，我们欢呼喜乐，来到神的面前。我们一起来宣告：你是创造主，你是新拯救，你救赎我，你是主最大的医生，你是丰盛之主，你是我的牧者，引领我，耶稣我君王，我赞美你。让我们再次从头来唱。
颂我的王，高声颂扬欢唱，哈利路亚！来到主宝座前，尊崇赞美他，我们欢欢喜乐来到神的面前。大声宣告：你是创造主，你是新拯救，你救赎我，你是主最大的医生，你是丰盛之主，你是我的牧者，引领我，耶稣我君王，我赞美你。你是创造主，你是创造主，你是新拯救，你救赎我，你是主最大的医生，你是丰盛之主，你是我的牧者，引领我，耶稣我君王，我赞美你。你是创造主，你是创造主，你是新拯救，你救赎我，你是主最大的医生，你是丰盛之主，你是我的牧者，引领我，耶稣我君王，我赞美你。让我们一起来做一个祷告。亲爱的主耶稣，感谢你，感谢你是那位施行拯救、赐下恩典、永不放弃我们的主。主，你更是我们生命中的牧者，我们渴慕一步步由你牵引带领。求主此时亲自安静我们的心，我们只想单单的来到你面前。主啊，我们要来对你说，你是我们一生唯一的依靠。当我们软弱匮乏，你总能温柔地赐下恩典与平安。求主让我们放下自己刚硬的心，谦卑地来到你面前。求你亲自触摸我们每个人的心，让我们生命中发生的所有事物都能成为你眼中美好的见证，将一切荣耀归给你。孩子这样祷告，乃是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让我们一起用祷告的心来唱这首歌。主，我仰望你面，你圣洁晨光充满我生命，我找到自己，在你救恩计划里，我愿用我全心，用我全力来荣耀你。再一次来唱。的救主，我仰望你面，你圣洁晨光充满我生命，我找到自己，在你救恩计划里，我愿用我全心，用我全力来荣耀你。你是我一生的依靠，你给我温暖的拥抱，我只想永远爱着你，紧紧跟随你，我一生因你而微笑。当你的灵将我环绕，我献上自己做活祭，一生服侍你，我的主。主啊，我们要用祷告的心对你来唱。主啊，感谢你，
感谢你拣选了我们。柔美的救主，我仰望你面，你圣洁真光充满我生命，我找到自己，在你救恩计划里，我愿用我全心，用我全力来荣耀你。你是我一生的依靠，你给我温暖的拥抱，我只想永远爱着你，紧紧跟随你，我一生因你而微笑，让你的力让我温柔，我献上自己做默契，一生服侍你。温暖的拥抱，我只想永远爱着你，紧紧跟随你，我一生因你而微笑，让你的力让我温柔，我献上自己做默契，一生服侍你，我的主。献上自己，我献上自己做伙计，一生服侍你，我的主。让我们一起再一次做个祷告。主啊，感谢你，你是我们一生的依靠。主啊，我们要一生永远爱着你，因为你是那赐给我们平安及恩典的神。主啊，我们再次献上感谢。孩子这样祷告，乃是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我们一起用使徒信经先认我们的信仰。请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因圣灵感孕，由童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比拉多手下受难，钉死十字架，受死，埋葬，葬在阴间。第3天从死里中复活，升天，都在全能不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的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们。请坐。现在我们进行奉献，请同工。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赞美你，上帝啊，愿你从高过于诸天，愿你的荣耀高过全地，你的慈爱高于诸天，你的诚实达到穹苍。我要在万民中称谢你，在列邦中歌颂你。主啊，求你悦纳我们全程奉献在你的事工上，我们满心感谢你的丰盛恩典，求你赐福我们。保罗在腓立比书说，应当一无挂虑，只要凡事借着祷告、祈求
和感谢，将你们要的告诉神，神所赐出人意外的平安，必在基督耶稣里保守你们的心怀意念。耶稣，我们谢谢你。我们一起用主祷文来祷告，请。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报告。好，打开那个周报。教会消息。第一、第二、第三，我念第三。11月16号，礼拜六，早上10点召开长执会，12点召开2023年事工研讨会及预算会议，请圣歌队、乐团以及各团契新就任会长辅导列席参加。中午备有便当。第四，11月20，礼拜日为感恩主日，将举办一家一菜感恩飨宴，邀请弟兄姐分享拿手好菜。好，欢迎，请欢喜预备菜肴者到1楼柜台登记，以免菜色重复。第五，2023年度主日爱宴爱餐任献，请各位兄姐要约响应一个单位3000元，每周开放2个单位，请任献直接交予干事登记。肢体消息。好，我们恭喜11月5号礼拜六上午10点30分举行吴郎吴哥丽娟长老之女和吴雨佳姐妹与于宗汉先生结婚礼拜，为方便新人预备致谢回礼，请在1楼登记。以上那个奉献明细如有错误的，请跟会计反映，还是干事。圣经今天我们读的圣经记载在旧约圣经启示录。我们一起来念启示录第4章第1到第6节。启示录第4章第1节，请。你上这里来，我要把此后之发生的事指示你。我立刻被圣灵感动，见有一个宝座安置在天上，有一位坐在宝座上。那坐着的看来好像碧玉和红宝石，又有彩虹围着宝座，光彩好像绿宝石。宝座的周围上面坐着24位长老，身穿白衣，头上戴金冠冕，有闪电雷轰从宝座中发出，在宝座前点着7支火炬，就是神的7灵。宝座前有一个如同水晶的玻璃海。讲到一节牧师讲到的题目是将荣耀献给上帝，请牧师。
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们一起来祷告。天父上帝，我们满心感谢赞美你，念您的灵，此时此刻，带来安慰医治，也赐下属天的智慧，赏赐给我们，透过你的话语，帮助我们在日常生活中面对许多的挑战，以及让我们可以对未来，甚至对永生那个条路，我们有更清楚、更好的一个盼望。祷告祈求，奉靠耶稣的名，阿们。我们人受时间，一个人一天就是24小时，但是我们知道，其实起初是没有时间的。我们人人也受了空间的限制，我们可能有我们的家，我们可能在台湾，我们有个亲朋友在美国。我们受了空间的限制，以至于我们常相信我们所看得到的、我们摸得到的、我们想得到的事，以至于我们很在意的是此时此刻发生的事情，而且觉得它才是真的。我想这是身为人的限制，也是人之常情。对于未来看不到、摸不到。所以未来对于在我们人来讲，理智上来讲是很难了解的一件事情。但是人在潜意识当中，其实这个也是很多宗教，为什么很多人会去追寻宗教的原因，就是人在潜意识总是觉得未来的事跟现在是有关联的，而且觉得未来发生的事比现在更重要。民间宗教常常在问未来会怎么样。那天牧师陪了刚刚在周报上面有看的一个那个要告别式的家属去礼仪公司，礼仪公司在第一殡仪馆，也就在行天宫附近。我坐捷运去，那结束之后，我想说我有好久没有去行天宫的地下街了。那边在干什么？那边一条街一条地下道，全部都是算命的，因为牧师在早期信主之前，我也曾经去过那个里面，透过米卦。很多种，看你的指纹，看哈。我那天去，其实有偷偷拍了一张照片。去的不是老人都是像在座前面年轻的人我还故意慢慢走，还听他在问什么。我的婚姻，我的事业，其实我也觉得我应该在那边摆一个摊子。我们对未来其实我们很好奇的。现在就好像在地上，未来其实就好像在天上。天上是属于属灵的，是上帝掌权的。我们都知道，其实天上影响了地下，所以地上跟天上其实是有关联的。启示录第1章到第3章，如果有按着我们教会的灵修的进度，其实不只是我们教会了。整个长老教会新眼光读经，我们4年1轮，其实已经读到第4年，创世纪已经最后一卷书了。我们可以看到，明年2023年1月开始，我们又从创世纪开始。牧师这边再呼吁一下，如果你前4年没跟上的，牧师呼吁你们，我们开始2023年的这未来的4年，可以带领你读完一本圣经，那个是非常非常。很开心的一件事情。启示录第1章到第3章，约翰看到第一个异象，主要是在讲地上7个教会的事。我们知道7的数字是一个完全数，7间教会其实可以代表的整个地上所有的教会，2000多年的教会以及现在的教会。上帝透过这个异象，对他的教会怎么样？有勉励，有应许。还有什么警告跟责备？在约翰那个时代，就好像我们台湾现在一样，早就有很多的偶像神明的敬拜的文化。基督的福音在那个时候好不容易可以宣扬开了，但是我们知道那时候主政的政府是罗马政府。罗马政府要所有的人民把它当作神明，当作上帝来敬拜。
这样的转变对基督徒来讲影响很大。我们是敬拜唯一的上帝，但是他现在要我要崇拜皇帝。这样的转变对当时的基督徒，他们跟他们周边的世界产生很大的冲突啊。如果是第一代信徒的话，在乡下其实也会可以感受到这个。记得牧师刚信主的时候，有几年之后，我的阿嬷95岁就过世了。那时候我们家从金门他们搬到桃园，那就会做什么头七、1期、2期、3期啦。其实那时候也都会有一点点小张力。妈妈知道，意识上知道你已经基督徒了，可是还会说啊，来修的金纸啦，来上个香啦。他很不知觉的，就是不知觉的，因为那个是他们的生活习惯。那我就觉得，突然有一点点压力，好，那也不知怎么样，好。这样的转变，让我们跟那时候的基督徒跟周边的环境有很大的冲突，以至于教会因为要抵挡，所以遭受很大的迫害，就越来越严重。可以说，整个基督信仰前途真的一片黑暗。当大的迫害临到的时候，一般来说，人都会做出很现实的选择，就是怎么样，跟着潮流来走，你就可以明哲的保身。其实在希特勒迫害犹太人的时候，那时候德国的教会分成2个，一个支持希特勒，一个反对希特勒。反对希特勒这边有很多的神学家都被惨死。跟随了潮流，你可以继续活下来。但是基督徒有多一项的选择，就是我们要坚持基督的信仰。其实这个对我们21世纪的基督徒也是非常大的挑战。坚持基督的信仰，成为基督的门徒这件事情，这样的选择对基督徒的信心是一个很大的考验。尤其在约翰当时，耶稣的门徒除了约翰之外，其他一个一个都有被钉十架的，有被砍头的，他们都相聚为了福音来离开这个世界上。教会内又经历很多的转变跟调整，要如何来继续往前走？也就是说，换句话说，也就是说那个时候的教会，刚好像处在一个十字路口，外面有迫害，他们要阻挡，但是里面呢又有很多不同一样的想法、冲突跟紧张。当时的基督徒承受从政治、经济以及社会来的压力很大，有一些信徒在那个时候会产生很多的疑问：我为什么要成为基督徒？基督徒以基督为主来跟从他，又是什么样的意思？很多人承受不了压力，第一个离开教会，第二个信仰上面妥协。我也有来教会，但是我可能也跟着拜凯撒那个皇帝。有一些人认为基督教要迎合当地的文化。其实我们都知道，全世界只有台湾的天主教可以拿香拜祖先。其实这个就是迎合我们的。但是我们有看到天主教因为这样子福音兴旺吗？其实是没有的。这些的做法是当时的约翰，上帝透过给他异象，就是要来谴责这些事情。当人的信心受到考验的时候，就会找很多的借口，忘记跟随基督的本质是什么。我们跟随基督的本质，其实是敬拜他。我们甚至会忘记基督救赎的恩典，我们属灵的信心就开始越来越往下沉，会承受不住。信仰就变成可以怎么样？讨价还价，会选择他认为好的路来走，他认为安全的范围来信仰，因为他看到前面的那个试验是这么的大，
他看到，就像他们那时候看到罗马政府那个有权位坐在宝座上面的那个皇帝，他的权力就这么大。我们不拜他的时候，可能会被砍头，因为害怕失去生命，害怕失去原有的东西，我们只好选择走回头路。这个是很可惜的事情。对21世纪来的基督徒，其实也面对这样的一个挑战。我们对信仰认识不清，我们受世俗的宗教文化的影响，把我们的信仰当作有印功来拜。上帝，你为什么没有听我的话，让我的病全然得医治，等等之类的。所以我们看到教会里面有一些弟兄姐妹就来离开教会，甚至有的弟兄姐妹来了教会，他的生命没有改变，因为他用他安全的范围在这个信仰。上帝知道初代基督徒他们面对的迫害，知道他们的软弱。上帝虽然是公义审判的上帝，但是他也是怜悯人、给人盼望的上帝啊。今天的经文第4章的开始，也就是启示录的第2个异象。约翰被圣灵感动，带到天上去，看到天上的未来，那个宝座上面发生的异象。牧师刚刚讲，未来对任何人来讲都是一个神秘的，是一个奥秘的，因为那个世界没有人可以知道的。约翰是耶稣的12个门徒唯一一个可以终老的，甚至连耶稣都被钉在十字架。如今，上帝要透过约翰启示未来所要发生的事情，来兼顾那时代的弟兄姐妹，其实也是帮助我们要来兼顾我们的信仰。第4章第3节到第6节描写天上宝座的情形。宝座是一种尊贵，是一种威权。我们在地上也有类似的一个宝座，那个位置。以我们现在来讲，我们台湾坐在最有影响力的位置的是谁？总统啊。英国可能是女王，其他国家可能是国王。在约翰那个时代，是罗马政府坐那个位置是最有影响力、最有权力的，要人家死就人家死。我们也知道，现在全世界最强权的哪3个国家？美国、俄罗斯，还有中国啊。但是他们认为他们这个位置非常的厉害，但是我们要知道，地上的这些权位、这些位置、这些宝座，其实都只是暂时的，他们也没办法和天上的宝座来对比啊。天上的宝座才是永远的，才是永远的。接下来我们要有一些想象力，我们跟着约翰，我们一直到天上去，看到宝座上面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首先，约翰他在天上的时候，他被宝座上面所发生的事情，他被非常的震撼到。因为这是他地上从没看过的，上帝是坐在宝座上面那一位，但是因为他那个光彩非常的亮，我们常常看到一个光照是过来，眼睛没办法张开，或者可以看到一点点，所以以至于他没办法看到上帝的容貌，他只看到那个光彩，他只用他可以认识的那个光彩，好像什么宝石，什么宝石。圣经说，那些宝石代表了上帝的荣光，代表上帝的荣耀，更代表上帝的审判跟上帝的公义。宝座上面，他看到有一个彩虹围在宝座上面。彩虹，我们就讲到挪亚时代。彩虹让我们感受到，彩虹是一个慈悲仁爱啊。上帝允许你看到彩虹，我不再用大洪水来消灭你们。而是在这样光彩的当中，有一个很大的声音，如闪电，如雷锋发出。对约翰时代，他们熟悉旧约的人来讲，以色列来讲，他们一定很清楚，
约翰在描述的是他们会回想到他们祖先在埃及的时候，上帝审判以色列，以及他们祖先在西乃山上，上帝拯救他们的记号啊。这个宝座的画面是一个超自然荣耀的一个画面，宣告上帝才是宇宙万物的上帝啊，他才是这个世界真正的掌权者。另外，宝座还有另外一个画面，就是记载的在第4章第4节，有24位长老坐在上面，穿个白色的衣服，头戴冠冕。身穿白衣冠冕是代表得胜的记号。我们都知道，天上发生的事情跟地上是有关联的。穿白色的衣服代表在地上忠心侍奉的信徒，他们在信仰上面怎么样？不妥协，他们战胜了魔鬼的诱惑。虽然他们在地上死了，但是他们如今在天上得到荣耀的冠冕了。宝座上显现出来的荣耀、得胜的画面，给当时代的罗马的信徒、罗马政府威胁的基督徒，他们有极大的鼓励跟看见。看见什么？也就是说，不管这个世界如何的黑暗，如何的迫害，如何的无望，或者是我们个人遭受非常大的一个艰难的事情，你可能得到一个不治的病痛，生活上非常的痛苦欠缺。这边让我们知道都是短暂的，这些都是短暂的。上帝永远在掌权，上帝也用他的手在扶持那些在地上忠实敬拜他、忠实在服侍他的弟兄姐妹。在台湾的基督徒可能很幸运，我们没有经历过怎么样如同罗马政府来的迫害。可能有的是第一代的信徒被家里的人唾弃，家里的人不谅解。因为台湾目前是一个自由的国家，宗教自由的国家，但是我们知道，目前有很多的国家宗教是没有自由的，甚至对基督教是仇视的，禁止公开的去传福音。但是如今，基督的教会也遇到一个很大的一个困境，就是受世俗化价值观的影响，还有当地文化传统的影响。有时候我们敬拜的对象，宝座上面的那一位，不一定是上帝。我们生命中敬拜那一位不一定是上帝，我们生命的走位被什么占领了？也就是我们的心思意念想的是什么？可能有的人的那个宝座是被政治上面的事情占领的，可能他想的都是赚钱，他的事业，甚至他的宝座上面是他的亲人、他的朋友，甚至是教会的一些事工。牧师不是说那些不重要，关心政治，关心你的工作，但是我们不能本末倒置。基督徒要知道，我们敬拜我们的宝座，我们生命上的那个位置，最重要的位置是要给上帝。只有给上帝，我们在做其他的事情，才能够荣耀他。我们常常有时候有的弟兄姐妹，他来教会是交朋友的。我们不是说交朋友不好，我们可以互相关心。因为当他把上帝摆首位，他看到弟兄姐妹的需要，他会主动去关心、去帮助。可是有的弟兄姐妹，他如果只是来交朋友，教会会变成是一个俱乐部。礼拜他不一定会来，但是团契出游的，他都报名参加。团体有吃有喝，他也一定会参加。上个礼拜的福音见证会非常的感人，也感谢在座的敬拜团，你们很用心准备的诗歌，
来献给主。今天毅力跟潘杰也有来哈，你们有2位的见证，给很多人的感动，流眼泪。但是我们知道，这一切的恩典跟荣耀都归给宝座上面的阿爸父上帝。牧师深深觉得建成教会是一个蒙上帝很祝福的一个教会。礼拜4晚上，社青团契。牧师跟以翔讨论，他主理，那我们就针对礼拜天的福音见证主日，我们来团契契友来做分享。其中有一个姐妹分享说，她公司里面有一个同事，也跟潘杰一样遭受到车祸，我们大眼睛就睁得很大。她也一样在高速公路车子翻了3拐，我们大家那怎么了？我们想说，一般这样是不是在讲说相反哈？他说这个姐妹，她这个同事也受了轻伤，啊，我们潘杰是毫发无伤嘛哈，她是受了轻伤。我们说哇，感谢主。但是他说他这些同事非常的不开心，埋怨上帝，你为什么让我遇到这样的事情，让我受伤？我想当天在参与社青团契的人应该都很傻眼，牧师听到了也是非常不可思议，但是心里非常的沉重。怎么会基督徒怎么会是这样看待一件事情的发生？对比潘杰的见证，他说他不喜欢说话啊，我人喊慢，他不让恭维，没有牧师这一讲。潘杰他不喜欢说话，但是他要为主耶稣做见证。他不能白白的领受那样的一个恩典。车子报废了，人竟然毫发无伤。他要见证上帝的大能。社青这个契友，他接着又分享，原来这位他的同事的聚会的教会，长期的教导偏向什么？成功神学，祝福的信仰。如果是这样，牧师就不奇怪了。如果是这样，牧师也相信他敬拜宝座上面的那位绝对不会是上帝，那位可能是他设想好的偶像，或者他宝座上面敬拜的那位可能就是他自己。社青也有分享毅力，他整个分享竟然可以这么平铺直述。没有添油加醋，夸大其词，但是就大大的感动了他们。我们都知道，毅力其实遭受很大的一个病痛，很多的在场的弟兄姐妹都为他祷告，陪着他们一家走了这2年。我们相信，好的见证不用夸大其词，圣灵就在我们当中。福音本是神的大能啊，在毅力的身上，我们看到他不会因为遭受这么大的病痛，他就埋怨上帝，埋怨任何的人。他对上帝的信心跟展现出来的信仰，鼓舞很多患难中的弟兄姐妹。毅力常常还关心很多的居家的长辈。他也常常用他的生命去鼓励他们，其实也很感动牧师们。牧师很骄傲有这样的一个好信仰的一个弟兄姐妹在我们当中。毅力深深知道他的生命是属于上帝的，所以他谦卑顺服上帝给他的考验，顺服上帝对他的计划，对他生命当中的计划。我们不要以为我们的生命一定是怎么样，从此白马王子、白雪公主过了幸福快乐的日子啊。他顺服上帝对他的安排，因为他知道他的盼望在天上。弟兄姐妹，我们基督徒的盼望其实都在天上的。我们要坐在宝座上面，跟我们的神一同分享上帝的荣耀啊。
牧师也相信，毅力，他在地上的年岁，他每一天都会经历仿佛在天上的美好啊！最后，弟兄姐妹，在我们每一次敬拜的时候，求主帮助我们，求主的光，宝座上面的那些大光，我们没办法用形容词来形容的那个大光来光照我们，帮助我们确认一件事情，就是我们生命中的那个宝座那个位置，绝对不是世上的荣华富贵，更绝对不是权势地位。我们那个宝座上绝对不是一间房子、一台车、几张股票，银行的存款是不是又多了一个零？绝对不是那些。我们那个宝座位置甚至也绝对不是你自己。如果我们的心里面那个宝座还有许许多多我们的骄傲、我们的软弱、我们的埋怨，求主的大光来帮我们挪去，在我们每一次敬拜的中间，也求主帮助我们，在敬拜的他的当中，在耶稣牺牲的爱的当中，发现我们是这么的卑微，我们是这么的软弱，我们是这么的污秽，但是上帝竟然拯救我们，他赦免我们一切的罪，让我们可以领受到他救赎的恩典，让我们的生命可以再一次有重生的一个盼望。未来天上的事，对基督徒来讲，绝对不是遥不可及的事情。当我们愿意将生命中的一切荣耀归给上帝的时候，当我们愿意让上帝在我们生命当中居首位，我们那个宝座留给上帝的时候，遵行上帝的旨意，将我们的生命我们交托给上帝，我们放手交托给上帝。主啊，你要我们往哪里，我一生都跟随你。弟兄姐妹，我们是否有将我们生命的宝座让出来，交托给你？主啊，你更新我，主啊，按着你的计划来使用我，你呼召我一起来参与你荣耀的计划。我们一起再用这个诗歌来赞美主。最后圣灵对我们说话，凡有耳朵的都当要听。救主，我仰望你面，你圣洁晨光充满我生命，我找到自己，在你救恩计划里，我愿用我全心，用我全力来荣耀你。救主，我仰望你面，你圣洁晨光充满我生命，我找到自己，在你救恩计划里，我愿用我全心，用我全力来荣耀你。你是我一生的依靠，你给我温暖的拥抱，我只想永远爱着你，紧紧跟随你。我一生因你而微笑，那美的脸叫我温柔，我献上自己做活祭，一生服侍你，我的主。我们一起来做个祷告。
主，我们感谢你，你按着形象造我们每一个人。主啊，帮助我们不轻看我们自己，帮助我们不再活在任何人的压力底下。主，我们知道你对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都有你美好的计划，也帮助我们在我们有限的年岁当中，我们用生命来服侍你，因为我们要经历到天上那个属天的荣耀，因为我们要经历到那个属天的一个盼望，在我们生命当中每一天来显现出来。主啊，你帮助我们，帮助我们在座的弟兄姐妹，让我们能够在我们的职场上面，在我们的家庭里面，主啊，让你来居首位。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你们同在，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让我们一起来唱最后一首诗歌，唔免惊。不走，带着主所赐的力量，勇敢地面对每天的不一样。每样总会样，有主同行，我不害怕。我要是传扬，每天都说哈利路亚，哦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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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主所赐的力量，勇敢地面对每天的不一样。一起来，每样嘿都会样嘿，有主同行，我不害怕。我要去传扬，每天都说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2堂礼拜到这边结束，大家可以互相请安，在下面吃爱餐。